经历了四年的刘强东民众案意外地迎来和解大结局，这让许多追剧的网友措手不及，因为他们从未有过要和解的迹象。2018年，刘强东因涉嫌侵犯女大学生刘静瑶被美方逮捕，消息瞬间震惊全网。2018年是刘强东水逆的一年，市值惨遭腰斩，缩水50%以上，算是一个劫。刘强东能把京东发展为如今的电商巨头，实力不容小觑。他自己也从一个穷小子成功逆袭为身价百亿的富豪。都说成功男人后面总有让他变强大的女人，刘强东背后的四个女人都很关键，每一个都改变了他的人生，每一个都在他的人生中发挥了重要作用，包括让他深陷舆论漩涡的明州案当事人刘静瑶，最后也成就了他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接下来我们就来说一说让刘强东人生发生转折的四个女人。1973年，刘强东出生在江苏宿迁的一个农村，家境贫穷，他从小就想出人头地，想改变命运。他刻苦学习，考上了中国人民大学，成为村里的第一个大学生。也是在这大学里，刘强东认识了巩小晶。巩小晶是一个家境优渥的大小姐，长得漂亮又知书达理，还是人民大学硕士研究生。和家里三代从政的巩小晶一比，刘强东只是一个穷小子，他根本不敢往那方面想。1996年，大学毕业后的刘强东进入了一家外企工作，在那里他学到了物流、计算机和商业，这也为他后来创建京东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1998年，刘强东开始了他的创业之路，实际上就是在路边卖光盘。正是在这段创业期间，他与巩小晶确定了恋爱关系，甚至还到了私定终身的地步。有一次他们在路上遇到一个算命的，算命先生对刘强东说，这是你女朋友吗？他一脸旺夫相真好。刘强东看了一眼巩小晶，觉得自己在认识了他之后，好运真的开始向自己倾斜了。京东就是取自巩小晶和刘强东名字的最后一个字。当时谁也没想到，20年后的京东竟会成长为国内电商巨头。然而随着交往，两人在成长环境上的差距导致他们矛盾不断。2003年，巩小晶最终在父母的劝说之下离开了他，至此刘强东的初恋就这样画上了句号。两人分手也没有影响彼此的重要性，巩小晶2015年又被召集回刘强东身边，那时刘强东已和奶茶妹妹张泽天结婚了。这个操作让一些人看不懂，但业内人士都知道，商业世界在商言商，男女私情忽略不计。巩小晶的能力刘强东最清楚，现在他是京东公共事务战略副总裁，管理公司的相关事务，所以巩小晶对刘强东和京东意义深重。2006年，刘强东有了一个儿子，但孩子的母亲是一名未对外公开姓名的女性，刘强东可能与她有过一段短暂的婚姻。2012年7月15日，刘强东在微博上晒出自家阳台上的番茄，11分钟后，京东小家电采销总监庄家也在微博上晒出一张番茄照，两人发的图片里的西红柿是同一个，西红柿门由此拉开序幕。两人的操作瞬间引来了外界的纷纷猜测，鉴于庄家当时的身份，大家都认为他们之间存在着不正当的关系。刘强东在一次行业活动上回应称，西红柿门绝对不是一种营销，是一种无奈。他表示自己与庄家是在恋爱，并不存在网友猜测的不正当关系。庄家是刘强东公开承认过的女朋友，算得上是一段办公室恋情。2010年，京东的业务慢慢有了起色，刘强东本人也小有名气，当时庄家只是京东的一个实习生。后来刘强东把庄家调到了北京总部，成为了京东小家电市场部的采销总监。有次刘强东生病住院了，庄家在一旁鞍前马后细心照顾，就这样两人的感情迅速升温。直到2012年，同事才发现两人恋爱了。在恋爱的3年内，庄家一直帮刘强东打理着工作和生活上的事，对刘强东也是很大的一个助力。但在刘强东公布了恋爱关系之后，外界对他们的舆论不但没有减少，反而增多。在多方的压力之下，3年后刘强东还是结束了和庄家的恋情。
2013年，刘强东在哥伦比亚大学留学期间与网络红人奶茶妹妹张泽天相识。2014年4月，在微博上公开与张泽天的恋情。2015年8月8日登记结婚。但在领证前，刘强东已经提前预支了10年薪水 26.5 亿，巧妙地将这笔钱转为婚前财产，未来10年每年只领1元薪水。刘强东真是个精明的商人，先是保护了自己的财产，再让这个小娇妻替自己赚钱。此后，张泽天就成为了京东最大的 IP， 每年618和双十一，其他平台费尽心思花高价找明星代言造势，而京东只需要将京东夫人张泽天抬出来，马上上热搜。张泽天成为京东的大 IP， 因为他，京东一年省下了几亿的广告费。于是业内才有那句话，奶茶妹妹凭一己之力打败了阿里巴巴整个市场部。张泽天以自身流量为日趋巨大的京东帝国赋予更巨大的能量。2018年8月30日前，这对京东夫妻还在世人面前勾画出一幅美好幸福的人生画面，奢华的生活，成功的丈夫，美丽的妻子，可爱的孩子。可第二天醒来，那个富有的老公却成为全世界的头条新闻，舆论一夜大变天，刘强东与留学生刘静瑶的一夜风流，有人认为是仙人跳，也有人认为是钱没谈好，还有人认为他把 don't stop 听成 don't stop。 总之，无论怎么样，刘强东出轨是坐实了，张泽天从奶茶变成了抹茶。刘强东在社交平台上承认出轨，但他不承认出轨以外的更加恶劣的指控。之后，他和京东陷入漩涡，出事后京东的股价一个月下跌了 30%。 与他一起深陷舆论漩涡的还有奶茶妹妹，于是大家都在旁观，都在猜测张泽天是否会提出离婚。如果离婚，奶茶妹妹只能分到他们共同财产的一半，就是5块。就在大家都心急如焚，抱着看热闹的态度的时候，京东夫人张泽天只用了7个字，守得云开见月明，回应这场风波。被绿后的张泽天选择了原谅，随后就登上了2020新财富500富人榜单，夫妻俩一起位列第31名，财富值高达584亿元。张泽天成为榜单里最年轻的百亿女富豪，一切都是权衡利弊的结果，买卖一场，何必较真？钱能说清楚的时候就别谈感情。有网友说，他这既是明智之举，更是无奈之举。张泽天选择刘强东这种男人，选择这样的人生，就意味着他这一路走来要经历无数考验和取舍，丈夫出轨不过只是其中之一罢了。2019年，刘静瑶对刘强东提出民事诉讼，也把整个京东集团告上了法庭，求偿至少50000美元精神损失费，尚不封顶。2022年，张泽天顶着大肚子陪老公来美国打官司，刘强东请了美国最顶尖的律师团，据说一个小时就高达20000美金。然而一场突如其来的和解达成了，联合声明表示，4年前因为一次偶然事件所造成的误会，为了避免将诉讼伤害进一步扩大，双方同意搁置分歧并解决法律纠纷，以避免诉讼带来进一步痛苦和折磨。刘静瑶及其律师不再对此案发表任何评论，可见最终给刘静瑶和解金不可能只有50000美元，毕竟那只是刘强东2个半小时的律师费。由此，经历了4年多的案件终于落幕，刘强东随后对外进行回应，今天终于结束了。他向被这件事情困扰的所有人，尤其是妻子表示了歉意，并称感谢妻子的宽容、支持与陪伴，同时官宣了他们将迎来第二胎的好消息，他会更加珍惜和守护好这个家庭。紧跟着，张泽天发文回应，人生总有风雨，但时间永远向前。有网友回应，是时间永远向前。如今刘强东已经与京东渐行渐远，他曾经说过65岁前不退休，现在已经默默卸任董事。他还曾经说过，如果不能控制京东，他宁愿拿钱走人。可明珠案件后，他就已经被一点点减持公司股票，属于他的京东时代已经终结了。他也顺利地陆续套现66亿元，一直传言他们在地中海买下5.6亿豪宅。如果没有2018年明州案，刘强东可能不会想到退出一线管理层。如今富商出事的这么多，说不定下一个就轮到他了呢。
接着明州案件，刘强东成功套现，低调抽身离场，重新规划人生，也是因祸得福。如此看来，所有的女人都成就了他，包括这个叫刘静瑶的女人，可能暗中也帮到了他。这里是有耳工作室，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。